机会淘汰这两个换一个位置回来无？拜托，我刚才再考虑一下，再考虑一下，好不好？拜托。太安内了。我要考出来啊！这个我暂时要考出来，考。这个好处，这样我足为难的。哎呀，我嘛就为难的。这两个呐吼 ，MIT， 两个加起来无韦德一个人的分数。韦德，你坐遐真有够委屈的啦，真的太委屈。委屈。好啦，这无法度啊啦。嘛是爱选啦。这个规则就是规则。哎，评审到底要选倒一个？来。闹金瓜，这个上好笑，真的。你甲观众的心态想要讲，你甲观众的心态想要讲。好啦，这开玩笑的啦。好啦，卖个公生球啊，林基。来，两个安怎烂嘛？是竞一个较无烂的。我做一摆总共讲的啦。好啦。总共一句就是你承认你运气袂歹。感谢，这句都够啊，干那这句就好啊。好啦，不要紧啦，恭喜啦。是谁？